你不要伤害他，楚雨，是我错了，是我不知好歹，罪无可恕。楚雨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起来，求朕做什么？求朕给他点甜头。你要用什么酷刑，就用在我身上吧。是我喜欢他，我替他受着。凡事都讲究规矩，你多求一个子，多为他流一滴眼泪，朕便多施加一道刑罚，直到。 他成为一堆烂肉饼。你不要伤害他，我求求你不要伤害他。你放开他！